爱有变化来嗨嗨，神通广啊何止嗨，祖国爱爱就妙啊妙，相公这哟。形容就妙啊妙，相公情哟。就喜空这是只怪我啊！头错台，个头到个自然地步呀！个猪嘛叫我按用上，感觉我做唔得讨不用。太忙啊！小嘅唔系讲，唔系真地讨不用，系讲既然爱讨钱，就你按用嘅模样啊，就老人都吓走了，哎呀唔好吧？这样个意思嘞？系喎，你神通广大，法祖高强，何不变化一介秀才嘅模样啊？你小友讲法有道理，好，这我就变化一位秀才去讨钱。来，站在一边，站在一边，嘿嘿，一边一边，秀才出现。嘿嘿嘿嘿，将太王啊，把术士才好。变化向上秀才个，这当然，俺36变变化多，不是最听来昂昂。太王，了解啊，嘿嘿嘿，慢慢来改，慢慢来改。时辰到了，赶紧起行吧！太王啊，我个你起行啊！个个个，我个个个，做主啊，做主不随做人下，爱有千变兵万法，爱讨钱多国家，许多国家都叫马，满心欢喜笑哈哈，嘿吼吼嘿吼吼。嘿吼吼，嘿吼吼，嘿吼，满心欢喜笑哈哈。呜啊呜啊，个个个，呜啊呜啊，个个个，锣鼓啊，锣鼓响铃，送今天，可比新鲜
快乐随身牵，满心欢喜笑连连。嘿吼吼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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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嘿。太王，满心欢喜笑连连。好。琴片歌哇声啊，来出我的恶啊，难对夜哇情啊，把书啊歌啊。夫人，该今半日啊，妖怪就来偷钱哦。你呀，要想想办法救俺这位小姐。那妖怪法术高强，总内打杀就强击，俺实在也无法可想啊！哈，这夫人啊，难道你就目中金金看小姐家本个妖怪哦？我也无希望将爱妹嫁本妖怪，唉，这一切全怪我，不应该托妹出外去，惹出安阳的负担来。母亲，有兰，你为何不在绣房准备来采前通呢？母亲啊，难道我一定会嫁本给这妖怪不成？妹呀，阿妹也无想将你嫁本妖怪，但是你爱弟呢，既是妖怪，母亲无法好对付他呀。母亲啊！
师傅啊，也位就是高老总，听讲啊，高夫人人不错，你今日就加持高呀吧。很问题，做面有你冇啊？有人开门，阿总去开门。晓得。嘿嘛呢？哎呦，有怪啊！你讲嘛谁有关？你讲嘛谁有关？不可不得不离。哦，阿弥陀佛，门徒免责，乃是菩萨行，唔爱扶老伤害人啊！原来圣圣公理，抢错。不知圣圣来到此何事啊？是做啊！烽烟把里我下阵，凭真错爱走难，仕途在爱多危险，心胸枷锁。困难，唉，国家一生是非题，不敢连累生三里。施主为难人何事？我已讲出爱天地。圣圣啊！家门不黑已有尽，神通公太后将你穷悲不是答应。夜明啊，今夜爱穷情。哦，原来嘿有妖精才是兴风作浪。嘿，高夫人啊，你放心，此事有爱才是。哎呀，回来老你帮我。师傅，你也要尽法术，神通共泰，强将你难以抵挡。错噶，你唔对哦，你妖怪个厉害啊，我也就讲你的。太家汤爱讲的，两条猪的实在太离奇，匆匆的追途，太太的你，四脚唔怕佢两脚去，行路摇来摇摆去，你太无同无人比，佢手指那系假本钱，保准盲人就穷不子，一般古来一般去。多子多孙多福气，乱讲乜解？哎，俩杂客话地个吹牛皮，天天结从记唔知，劝你唔好去送死，跟你讲一生会吹走你呀，
吹奏你。哼哼哼哼哈哈哈哈哈哈！红颜色，爱孙悟空，孙悟空。太老匹夫，老天宫，老天宫。起身一边，武艺用，大步中显，胜威风。望求师傅来相救。哎呀，有爱悟空一面担忧。不知师傅有何办法能对付妖怪呀？风雨过来，一次一次这般这般，一切就计划进行，一切就免人有啊！好，一切就拜托师傅。牛来，进内准备吧。遵命。你去吧，你去吧。哎，高夫人，有爱差事，你就唔是烦恼。哎，哥哥，准备嘅菜菜，那么啊，俺有人输赢啊，悟空不得无礼呀。哎，好，好，阿总，带两位师傅进后堂用餐吧。做面啊，两位师傅，听我来。多谢夫人，阿弥陀佛。希望师傅就能改为呀！海王啊，国家到嘞，开门。海王啊，国家太门莫锁，门开开。哦，应该放养爱了做秀才，你得我背定，莫爱几吩咐，送得落来。呀！原来是我嘅聪明爱猜同松。咦？嘅我嘅丈母娘呢？今年我国家走西郎，其彩凤女失踪，好得你来呀！难得我目的进退，俺用怎么样师傅意？唉，必是祖宗有作亏，今年怎会度多贵？聪明爱呀，你讲乜解啊？哈？莫嘛解。汉方唔是按多讲，快去牛栏来拜堂。好，阿总啊，快向小姐出来拜堂。一拜天庭，二拜佛堂，夫妻对拜，送一同房。哎，慢来，先生。聪明爱呀，乜嘅事情啊？我爱通风嘅呀。西郎啊，
家呢，应该让我的亲戚朋友疏释一下。今年来国家，按多年下来到，全部的西龙上来用办。你呀，先去敬酒，让人下疏释疏释，争取通风也不慢呐。错，聪明爱讲嘅有道理，係應該呀，老親戚朋友疏釋，嘅愛呀，先去後堂敬酒，爭取通風啊！这下就全靠师傅了。新婚啊，烟雨听大气，听那个气，俩门啊，亲事不相依，不相依，师傅该为将给事。师傅啊，你俩个强人啊！母亲，师傅啊，救我！哎呀，放心吧，夫人啊，你先带手机去偏房休息，不可出来，點冇啊？爱弟，妹，急急走吧。去吧。